丑丑的，然后越来越惹人疼啊。他今天已经很久没睡觉了。是啊。因为他都没有，因为我今天都没有抱他，我开车啊。对。而且然后来的时候就应该把它放在旁边。对啊，因为他没有那个，他不会这样睡得很安那个，我抱着他，他才会睡很入眠。妈，你这个丑态啊！你淑女呢？还好你是结扎了，要不然你，你怎么个淑女啊？你不要再哭。啊，没有会。我知道你在照顾没事，你在拍照吗？我故意跟你讲，你要狗那么大声，你要留形象。愈讲愈大声。你好像很故意呢，你好像也很喜欢上相哎，哈！不要再哭了。你看。你看。可怜，个讲。不要想睡觉，不要讲，不该讲。这姑。像老牛呢。你这样子上去找不到伴了，看到你呀吼。妈叫你要留形象。你台湾话会唱狗不狗？留一点形象啦，你姓林呢？你这口这么大声，你找不到伴了啦，不可以你哭。笑分一群人啊！不要哭了啦！吵到你了。不要哭了啦！对不起。不可以哭，知不知道？淑女耶！嘘，不可以再哭了，再哭妈妈把你踢踢哦。很可爱哦。哦，你放不要臭。